好，看到综艺大哥大诸葛亮日前出面证实罹患了大肠癌第二期，他说要拍完电影才有治疗，让他的好朋友相当担心。其中杨烈，他自己在2005年被诊断罹患了大肠癌第二期，杨烈说他曾经跟诸葛亮说呢，要赶快去就医，勇敢面对。而现在这大肠癌已经蝉联六年，是成为台湾人最多罹患的癌症。医生就建议平常要多吃花椰菜还有柑橘水果，少吃油炸物，才能够避免大肠癌。你们要不要看？来，这个是我的，有没有看到？看一看，这是真正的大肠癌。诸葛亮亲口证实罹患大肠癌第二期，不过却坚持要拍完电影才要接受治疗，让同样也曾罹患大肠癌的好友杨烈相当忧心。我已经跟他讲过好几次了，说请他赶快去就医。其实在拍《大道城》的时候，我就有跟他讲过这个事情，你要面对啦。以过来人身份给诸葛亮建议。2005年，杨烈发现罹患大肠癌第二期中末期，当时虽然肿瘤很大，但并没有转移，所以只是局部切除，加上及时治疗跟化疗，成功抗癌。刺激啊，油炸的东西啊，太老旧的东西，就是不新鲜的东西，那就尽量不要。其他我想应该没有什么禁忌。台湾美食种类多，但许多人爱吃炸的香酥鸡排，导致罹患大肠癌人数逐年攀升，已经连续六年蝉联国内癌症发生率首位，而且平均每五位就有一人属于末期，癌细胞转移至肝肺，近七成患者无法手术切除。腹部的一些莫名其妙的说不上的疼痛的话，腹胀啦，或者是经常有这个稀便的习惯的话，如果伴随有体重减轻、食欲不振，这个就更危险，更要早期赶快去找医生做一个特别的诊治。医师提醒，发现有血便还有大号的频率改变，就要提高警觉。平常饮食多摄取能抗自由基的花椰菜，以及富含维他命 C 的柑橘水果，避免刺激性食物，搭配运动，才能健康远离大肠癌。记者吴嘉文、李雅莹台北采访报道。